首先来关心的是，今天新增34389例本土病例，连续两天破30000例，病例数开始增加，可能进入了下一波流行。另外，确诊个案中也新增20例死亡，更新增4例的儿童重症。9月1号开始，入境旅客是可以自驾到防疫旅馆，也开放第5轮快筛，跟65岁以上的长者免费来领取公费的快筛试剂。国内新冠疫情升温，指挥中心宣布31号再新增34389例本土个案，跟预期的趋势走向一致，病例数开始增加，可能进入下一波流行。确诊个案中新增21例死亡，在儿童重症的部分共新增4例，其中1例为脑炎，是没有打过疫苗的2岁男童，另外3名是儿童 Miss C。儿童脑炎的这一例是2岁的男童，8月29号就转入加护病房当中继续观察治疗，目前病况是略有好转。那3个有小朋友是不是 Miss C 的个案哦？那其中最小的是一个1岁的男童，在8月26号因发烧哈就医检查，有发炎指数跟升高、凝血功能异常的情形。虽然国内疫情升温，但随着国人入境增加，指挥中心也在放宽防疫措施。9月1号针对入境旅客，从4大机场包括桃机、松机、小港、台中入境，都能自己开车返家或到检疫场所，并依机场指定动线取车，但要特别注意，不得以租车的方式开车返回检疫处所。应先洽询防疫旅宿是否有提供车位啊？如果可以提供的话，才可以选择自驾车去防疫旅宿哦。依照机场标示的入境专用动线到停车场去取车啊，全程需佩戴口罩。另外，第5轮快筛实名制也于9月1号上路，民众最多可买2份，实际可分成1次或2次购买，售价每份500元。年满65岁以上的长者也可持健保卡到快筛实名制贩售据点免费领取1份5G家用快筛，这份免费领取的份数不会计入实名制购买资格。记者张国良推报道。